一首献给爸爸妈妈的歌。力拼连任的县议员高小成竞选总部成立大会是相当的温馨，家人准备了将近一个月的时间完成了这首歌曲，一步一脚印，没有一般选战歌曲的高亢激昂，而是以吉他自弹自唱的方式，加上 rap 给正在拼战的父亲最美的祝福。族人啊，不要忘记过去的足迹，一起来往前走一前面有力的歌声，台上舞台魅力十足。她是现任议员高小成的女儿，为了这一次拼连任的父亲跟家人共同制作了这首《一步一脚印》竞选歌曲，在这竞选总部成立大会上公开发表。这首歌就是我们党啊兵嘛一整个家族一起创作的歌，这样子。那我们都是这首歌就是给爸妈最大的祝福。成立大会不只是家人力挺，部落的族人以及教友们都前来支持，高呼高小成当选。从小就是基督教家庭的高小成，成立大会以感恩礼拜为主轴，场面相当温馨。感谢主，我在四年前啊，以小小的20票当选，赢过对手，所以上帝告诉我要谨慎，要努力，不可以骄傲，要认真为民服务，所以我确实是一步一脚印在为民服务，没有懈怠过，也没有懒惰过，所以上帝一直眷顾我的行程啊。最近虽然有很多的连任的阻碍，但是我相信上帝一定会跟着我们走。一首献给爸爸的歌，力拼连任县议员的高小成竞选总部成立大会相当温暖。家人准备了将近一个月的时间，完成了这首歌曲《一步一脚印》。没有一般选战歌曲的高亢激昂，而是以轻吉他自弹自唱的方式，加上 rap 给正在拼选战的父亲最美的祝福。记者高双双、卓西香采访报道。